凌晨2点，你是不是又醒了？喉咙里像长了根拔不掉的倒刺，又像有几千只蚂蚁在气管壁上疯狂乱爬。那骨钻心的痒，不是在皮上，是在骨头缝里。你拼命想忍，怕吵醒身边的老伴，憋得脸红脖子粗，青筋暴起，但根本忍不住，轰的一声，这一阵猛咳，震得胸口像被大锤砸裂了一样疼，眼泪鼻涕一起流，好像要把五脏六腑都咳碎了吐出来。你只能半坐起来，像个破风箱一样大口喘气，绝望地等着天亮。这时候你做了一个最危险的动作，抓起那瓶甜腻腻的止咳糖浆，或者那盒抗生素，仰头灌下去。快住手！你以为你在治病，告诉你一个残酷的真相，你这是在自杀。听好了，接下来的话可能会颠覆你几十年的常识，但能救你的命，咳嗽根本不是病，它是你身体最后一道保命的防线，是一场绝地求生的排毒。中医讲肺为焦脏，它是最爱干净的器官，容不得半点沙子。当寒气、热毒或者脾胃生出来的脏兮兮的黏痰堵在肺里时，肺会怎么做？它没有手，不能伸手去掏，它唯一的自救办法就是调动全身阳气，剧烈收缩，制造一股高速气流，试图把这些垃圾喷射出去。这个喷射垃圾的动作就是让你痛不欲生的咳嗽。现在你想想你在干什么？当你的肺正在拼老命要把病毒、细菌、死痰咳出来的时候，你一杯强力镇咳药下去，这药就像一针强力麻醉剂，瞬间把肺打晕了，或者像一铲子水泥直接糊住了肺的神经。你不咳了，世界清净了，但那些本来要排出来的剧毒垃圾去哪了？它们没消失，它们被你用药硬生生关在了肺的最深处。这就好比你家下水道堵了，脏水正往外冒，你不去通下水道，反而拿块水泥板把井盖焊死了。表面上看水不冒了，干净了，但底下呢，那些粪便污垢在密闭的空间里发酵腐烂，变成毒气，过不了多久整个管道就会炸裂。那时候就不是咳嗽这么简单了，那就是老慢支、肺气肿，甚至长出让医生都摇头的结节和肿瘤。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中老年人越止咳，咳得越久，越吃药身体越差，因为你在闭门留寇。伤寒论里张仲景医生早就说过，肺为焦脏，难调而易治。什么意思？顺着他的性子帮他排毒，他就好治；逆着他的性子强行止咳，他就是夺命的阎王。特别是上了年纪的朋友，你的阳气本来就只剩半罐子了，经不起这么折腾。今天我要教你们一套真正的顺势而为之法，不是让你去买药，而是用厨房里最常见的东西给肺做一次彻底的大扫除。这套方法的主角是大家熟悉的罗汉果，但是请注意，很多人喝罗汉果喝得拉肚子、胃疼、咳嗽反而加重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只会傻傻的泡水喝。罗汉果是一员猛将，但它必须配上一个军师才能发挥神效。针对痰热、风热、燥咳，这个军师截然不同，配错了就是毒药，配对了才是神仙水。在揭晓这3组黄金搭档之前，我必须先告诉你一个被 99% 的人忽略的人体机密。治咳嗽光盯着喉咙和肺，你永远断不了根。人体是一栋大楼，肺在顶层负责下雨，但要想楼顶的水流得顺畅，必须保证1楼的出水口是打开的。在我们身体的最下半身藏着一个控制肺气升降的生死阀门，这个阀门你每天上厕所时都在用，但你从未想过它竟然掌握着咳嗽的开关。如果你不懂得在特定时刻开启这个阀门，肺里的浊气永远排不干净，吃再多罗汉果也是白搭。这个下半身的救命阀门到底是什么？怎么用？别急，这个关乎保命的终极秘密，我会在讲完食疗方后的最后为你彻底揭晓。这不仅能治咳，更是老年人延寿的关键一招。现在先把目光回到罗汉果身上，你真的会选罗汉果吗？你知道为什么有些人喝了管用，有些人喝了没用吗？接下来我要撕开这颗神仙果的真面目。既然要把肺里的垃圾清理干净，我们得先把你手里那杯随便泡的罗汉果水泼掉。很多朋友听人说罗汉果好，去药店买回来，甚至连壳都不敲破，直接丢进保温杯里泡1天，喝起来甜丝丝的，觉得这就叫养生，简直是暴殄天物。中医看食物，不看它甜不甜，看它的性和味。罗汉果的核心属性就4个字：性凉味甘。甘就是甜，能润燥，能缓解气管的痉挛，
凉能清热，能灭火。所以罗汉果本质上是一个灭火器，它最擅长对付的是那种肺里着火、嗓子红肿、又干又痛的热咳。但是朋友们请注意，如果你的肺里不仅仅是有火，还有一堆像胶水一样粘住不放的老痰呢，光靠一个灭火器冲得动吗？绝对冲不动。这时候如果不加那个能刮油的帮手，你喝再多罗汉果也只是给那堆垃圾洗个澡而已。我们来看一个最典型的场景，这可能就是你或者是你家里的那位顶梁柱，人到中年，大概40-50岁，平时应酬多，饭局不断，今天这顿酒，明天那顿肉，烟不离手，肚子大起来了，脸也总是油光满面的。最近他开始咳嗽了，这个咳法很有特点，声音特别重，咳咳咳，每一声都像是从胸腔深处闷着发出来的。而且最要命的是痰，那痰不是稀的，是黄色的，甚至是黄绿色的，特别粘稠，感觉那个痰死死的扒在气管壁上，就像强力胶一样。早上起来刷牙，为了把这口痰咳出来，脸憋得通红，脖子出了一圈，干呕半天，眼泪都飙出来了，才勉强吐出那么一小块像果冻一样的硬痰。不仅如此，他嘴里总是发苦，呼吸声特别重，喉咙里总有呼噜呼噜的声音，像拉风箱，又像嗓子眼里煮着一锅粥，睡觉打呼噜震天响，经常憋醒，胸口总觉得闷闷的，像压了块大石头，透不过气来。舌头伸出来一看，舌苔厚厚一层，又是黄又是腻，舌质还是红的。这就是中医里最典型的痰热运肺。为什么会这样？我们要骂醒这群人，这不是病找你，是你自己做的。中医有句铁律叫脾为生痰之源，肺为储痰之器。你每天大鱼大肉肥甘厚味的往肚子里塞，脾胃早就累趴下了，根本运化不了，这些多余的营养就变成了湿气，湿气凝聚久了就变成了痰，这痰本来在胃里顺着经络一上针，全部堆到了肺里，再加上你抽烟喝酒熬夜，体内全是火气，火要把湿气烤干，就变成了这种又黄又黏的老痰。这就好比你家厨房的抽油烟机，刚开始只是有点灰尘，风一吹就散了，但如果你天天爆炒油炸，油烟全吸进去，再加上热气一熏，那个油垢就变硬了，死死地粘在扇叶上。这时候你光用水去冲，能冲掉吗？根本不可能。水流过去，油垢纹丝不动，你必须得加强力去油剂。这个能把肺里陈年老油垢刮干净的去油剂，就是我们要请出的第一位重量级帮手——陈皮。俗话说1两陈皮1两斤，100年陈皮胜黄金。很多朋友以为陈皮就是橘子皮，吃完橘子顺手晒干泡水喝，错，大错特错。那叫橘皮，燥性太大，喝了容易上火，甚至嗓子更干。真正的陈皮必须是陈化了3年以上的。在中医看来，陈皮有2大绝技，专门克制这种痰热咳理气，它能把胸口那股憋闷的气给疏通开，气顺了，痰才能动，燥湿化痰。陈皮自带一股芳香之气，它就像一台烘干机加强力溶剂，能把那些粘稠的湿气烘干，把死痰化开。大家看这个组合简直是中医智慧的巅峰体现。罗汉果是凉的，负责把肺里那个烧灼的火给灭掉；陈皮是温的，负责把肺里那个粘稠的痰给化开。一凉一温，刚好中和，既不会因为太凉伤了你的胃，也不会因为太热助长了你的火。这就等于一边给抽油烟机喷去油剂，一边用水枪冲洗。你会发现喝上2天，那个像胶水一样的黄痰开始变稀了，颜色变白了，轻轻一咳，哗的一下就出来了，胸口那块大石头瞬间就被搬走了。虽然方子简单，但 90% 的人都做错了步骤。听仔细了，要想效果好，必须这么做：选个头大咬起来不响的罗汉果，陈皮必须选3年以上的，颜色是深褐色的，闻起来有股沉香味，而不是橘子的酸味，用量大概5到10克。关键动作第一步，暴力捏碎罗汉果，千万别整个扔进去，一定要把它捏碎，连皮带肉带里面的种子通通捏碎，那个种子是药效最强最甜的地方。第二步，冷水下锅，别用开水泡，力度不够，找个养生壶或砂锅，放入罗汉果和陈皮，加600到800毫升水。第三步，煮出红酒色，大火烧开，转小火煮15到20分钟，直到汤色变成深红透亮，像红酒一样，满屋子都是陈皮香和罗汉果的甜味，这时候药力才全出来了。这个方子
专门解决油腻痰多的问题。但是如果你的咳嗽完全不是这样呢？如果你根本没有痰，或者痰很少，但喉咙却痒得要命，就像有一根羽毛在嗓子眼里不停地挠得你专心的难受，必须连着咳10几声才能停下来，甚至还伴着打喷嚏、流鼻涕，怕风吹。这时候如果你还用陈皮，那就是南辕北辙，因为这根本不是油垢的问题，这是有强盗闯进了你的家门。对付这种痒咳，我们需要另一把驱逐之剑，这把剑就藏在你家厨房的角落里，可惜很多人只拿它当调料，却不知道它是止痒的神药。接下来我教你如何用一碗水把钻进喉咙里的风邪赶尽杀绝。现在我要请大家做一个动作，请闭上眼睛，回想一下你或者家人最近是感冒咳嗽的感觉，是不是有这么一种情况？你不觉得胸闷，也没那么多咳不完的死痰，你最大的痛苦只有一个字，痒。这种痒极其专心，它不在皮肤表面，你也挠不到，它就像是有人拿了一根狗尾巴草，或者是极其细微的羽毛，在你嗓子眼最敏感的那块嫩肉上轻轻的快速的扫来扫去，刷刷刷，你受不了这个刺激，身体本能的就想把它咳出来，于是咳，一连串急促的干咳根本停不下来，直咳得面红耳赤，眼泪汪汪。有时候刚喝了一口水压下去，张嘴想说句话，冷风一灌进来，那个羽毛又开始扫了，接着又是一顿猛咳，同时你可能还伴随着喉咙红肿，吞咽口水像吞刀片一样疼，鼻涕是黄浊的，甚至还有点怕风、发烧、头疼。如果你的症状全中，请务必听。好，这绝对不是刚才说的痰热，而是风热犯肺。这病是怎么来的？我举个最典型的例子，可能就发生在你去菜市场或者是跳广场舞的路上。比如隔壁的王阿姨60来岁，身体还算硬朗，前2天立春刚过，看着外面太阳不错，脱了棉袄，穿个薄绒衫就去公园锻炼了，跳了一身汗，热乎乎的，觉得挺舒服。这时候一阵风吹过来，她顺手就把领口拉开透了透气，或者买菜路上骑着电动车顶着风跑了一圈，回到家坏了，当天晚上就开始嗓子发干发痒，第2天早上起来喉咙肿得像核桃，咳嗽声震天响。他很困惑，我明明是热出汗了，怎么还咳嗽呢？其实就在他拉开领口，毛孔张开散热的那几分钟里，2个看不见的强盗风邪和热邪已经联手攻破了他的城门。为什么风热咳嗽最大的特点是痒？在中医物理学里，风为百病之长，善行而速变。这就好比你家窗户没关紧，外面的风呼呼往里灌，风是流动的，是不安分的。当它钻进你的呼吸道，它不会老老实实待在一个地方，它会到处乱窜，它窜到哪就痒。这种痒其实就是你气管里的黏膜神经在对风的流动产生过敏反应。所以对付这种咳嗽，如果你只用罗汉果，那是远远不够的。罗汉果是凉性的，它只能灭火，它能让你喉咙不那么肿，不那么痛，但是它赶不走那个让你痒的风啊。只要风邪还在肺里乱窜，你的痒就止不住。这时候罗汉果就像是一个只知道泼水的消防员，火是压下去了，但纵火犯还在屋里到处跑呢，怎么办？我们要请出厨房里那位最不起眼的驱风大将生姜。听到这，肯定有懂一点养生的朋友要跳起来反对了。尼斯，你没搞错吧？这可是风热咳嗽啊，嗓子都肿痛了。生姜那么辣，那么热，吃下去不是火上浇油吗？问得好。但这正是中医最高明的地方，这叫相反相成。我要告诉大家一个，如果不看这篇文案，你可能一辈子都悟不透的医理。我们用姜用的根本不是它的热，而是它的散。生姜在中医里属于辛温解表药。什么叫辛？辛味能散，能醒。大家都有过喝姜汤发汗的经历吧？一碗姜汤下肚，你会觉得浑身毛孔唰的一下全打开了，一股热气往外顶，汗就出来了。这一瞬间的毛孔打开，热气外顶，就是我们在开门驱寇。我们把罗汉果和生姜配在一起，这是一场精妙绝伦的配合战。罗汉果利用它的寒凉之性，在身体内部把肺里的火毒给镇住，保护你的嗓子不被烧坏。同时它的凉性也正好抵消了生姜的热性，让你不至于上火。生姜利用它的辛散之力，在身体体表把毛孔打开，把那股憋在里面的风邪给狠狠地推出去。一旦风邪顺着毛孔跑了，那个让你嗓子眼痒的羽毛也就消失了，咳嗽自然也就停了。这个方子看似简单，但如果你做错了一个细节，效果就会大打折扣。
甚至真的会让你上火。这个细节就是姜皮，很多讲究，人做饭习惯把生姜皮削得干干净净。住手，在这道方子里，去皮就是去命。中医古籍医理改错里有句话，虽然没明说，但医理是通的，留姜皮则凉，去姜皮则热。姜的肉是热的，负责发汗，但姜的皮是凉的，负责利水消肿。我们留着姜皮，既能平衡姜肉的火气，又能帮助消除喉咙粘膜的水肿。这就是大自然的鬼斧神工，它在造物的时候就已经把解药长在毒药旁边了。这碗祛风止痒汤怎么做？选材一个罗汉果，照样捏碎，3到5片生姜，一定要带皮，一定要带皮。做法：罗汉果和姜片一起放入锅中，加水煮，注意时间。这道方子不用煮太久，水开后煮10到15分钟足够了。为什么？因为生姜那个发散的药力全在挥发油里，煮太久挥发油跑光了，就只剩下辣味，没法驱风了。喝法：趁热喝，喝完之后最好能感觉身上微微有一点点冒汗，鼻子瞬间通气了，那就说明毛孔开了，风邪滚淡了。好了，解决了油腻的痰热，赶走了乱窜的风热。但是还有一种咳嗽，比这2种都要折磨人。它既没有痰，也不仅仅是痒，它是干。这种咳嗽多发生在秋天，或者是长期住在有暖气、开空调的干燥房间里的老人，那种感觉就像是肺里的水分被瞬间蒸发干了，肺变成了一块干硬的丝瓜瓤，嗓子干得冒烟，喝多少水都不解渴，感觉水直接流走了，根本润不到嗓子上。每一次咳嗽都听得人心惊肉跳，那是肺叶摩擦的声音。如果不及时处理这种沙漠肺，你的肺就会像干裂的土地一样失去弹性，迅速老化。针对这种沙漠肺，我们需要给罗汉果找一位能助水保湿的顶级贵妇搭档。接下来我来教你如何给枯竭的肺下一场及时雨，解决完油腻的痰和乱窜的风。现在我们要面对一个更棘手的敌人。这种咳嗽它没有痰音，也不像风热那样急促，它的声音很特别。你仔细听，声音短促干涩，听起来那是空空的，就像是用一把干枯的木锤敲打在一段空心的老木头上，没有水分，没有回响，只有那种让人听了心里发紧的干裂声。这多发于秋冬季节，或者是现在这个时代特有的空调病、暖气病。你看着家里的老人，或者是你自己坐在沙发上，并没有感冒，也没发烧，但就是觉得嗓子眼发干，那种干不是口渴，而是觉得嗓子变成了一条冒烟的沙漠公路。你拼命喝水，一杯接一杯的灌，但奇怪的是，水喝进肚子里，只觉得肚子胀，转头就想上厕所。可嗓子那个地方依然干得像要着火一样，甚至连鼻孔里都是干的。呼吸进去的空气像刀子一样割着鼻腔，嘴唇起皮，皮肤上轻轻一抓就是一道白印子。最难受的是晚上，一躺下还没睡着，嗓子就开始发痒，那种痒不是蚂蚁爬，而是像干裂的伤口在收缩，咳得也不剧烈，但就是停不下来，一声接一声，咳得满脸通红，胸口隐隐作痛。这就是中医里说的燥邪伤肺，俗称燥咳。为什么喝水不管用？因为你的肺已经变成了一块风干的海绵。健康的肺应该像一块吸饱了水的海绵，或者是菜市场里刚摘下来的新鲜丝瓜，捏起来软软的、润润的，表面覆盖着一层薄薄的津液，这层津液就是肺的保护膜。但是对于上了年纪的朋友，体内的阴液本来就在自然枯竭，再加上外面的秋燥，或者是屋里那几十个小时不停歇的暖气、空调，这双重烘干把肺里的最后一点津液给蒸发干了，肺变成了一块硬邦邦的搓澡巾。这时候你光喝白开水有什么用？水是流动的，它嗖的一下就流过去了，根本挂不住。这就好比你家的汽车发动机，机油烧干了，活塞和气缸之间干磨，这时候你往里面灌自来水能行吗？不行，倒进去就流走了，摩擦还在继续，甚至会生锈。你需要的是什么？你需要的是油，你需要一种有粘度的，能挂在气管壁上的，像润滑剂一样的东西，给干枯的肺叶重新打上一层蜡，镀上一层膜。光靠罗汉果这个水是不够的，我们必须给它配上一位自带植物油脂的贵族搭档。这位能给肺助油保湿的搭档就是杏仁。停，先别急着去超市买，这里有一个巨大的陷阱， 90% 的人都掉进去过。我说的杏仁绝对不是你在
超市零食区买的那种美国大杏仁，那个虽然好吃，但除了长肉，对治咳嗽一点用没有。我说的是药店里卖的南杏仁，也叫甜杏仁。中医讲白色入肺，你看这杏仁白白净净，形状就像是一个迷你的肺。最关键的是它富含油脂，这股天然的植物油就是我们急需的润滑剂。当杏仁和罗汉果相遇，奇迹发生了。罗汉果提供基础的水分，清解肺里因为摩擦产生的燥热。南杏仁提供珍贵的油脂，它能降肺气，干咳就是气往上冲，杏仁能像一只温柔的大手把这股气拽下来。同时它的油脂会均匀地涂抹在你的咽喉、气管和肺泡上，这一水一油在高温下乳化，变成了一碗白色的肺部滋养乳。喝下去你会明显感觉到那股滋润感不是流走的，而是像丝绸一样挂在了嗓子上。这里必须极其严肃地插播一条安全警示，你去药店买杏仁时，店员可能会问你要南杏还是北杏，或者直接给你抓了一把北杏仁。千万小心，北杏仁虽然也是止咳神药，但它有小毒，它里面含有苦杏仁苷，水解后会产生氰酸，那是医生开方子用的，必须严格控制剂量，而且必须久煮。对于咱们老百姓在家自己做食疗，安全永远是第一位的，所以请认准南杏仁。它个头稍大，味道是甜的，无毒，安全，润肺效果一流。如果你实在分不清，买的时候一定要问药师，我要那个能当零食吃，没有毒的甜杏仁。这道润燥神仙汤做法上有一个核心秘诀，不做这一步效果减半。选材一个罗汉果10到15克，南杏仁秘诀捣碎，千万别把整颗杏仁扔进锅里，杏仁的油脂都藏在肉里，你不把它破坏掉，煮半天也就是煮个皮。找个蒜臼子或者用刀背把杏仁狠狠地捣碎，捣成渣，捣出油来。这时候你会闻到一股浓郁的杏仁香。煮法把捏碎的罗汉果和捣碎的杏仁渣一起放进去，加水，时间要长，这次我们要多煮一会儿，20到30分钟，因为我们要把杏仁里的油彻底煮出来，让它和水乳化。煮好后汤色应该是微微发白浑浊的，带着罗汉果的琥珀色，那是最好的状态。这碗汤味道非常好，没有药味，只有杏仁奶的浓香和罗汉果的清甜。我建议屏幕前的各位，特别是做子女的，如果你没和父母住在一起，现在就打个电话问问他们，爸妈晚上睡觉嗓子干不干，有没有咳嗽。老人往往怕麻烦孩子，总说没事没事，喝点水就好了。但你知道吗，那一声声深夜的干咳正在一点点耗干他们的精血。周末回家花几块钱买个罗汉果，抓把南杏仁，亲自给他们煮上一壶，看着他们喝下去，听着那干涩的咳嗽声慢慢平息，看着他们紧锁的眉头舒展开来，这就是孝道，这就是功德。哪怕你给他们买再贵的保健品，都不如这一碗亲手熬的润肺汤来得实在。好了，3种黄金搭档我们都讲完了。痰热用陈皮，风热用生姜，燥咳用杏仁，听起来是不是已经很完美了？但是我要告诉你，即便你学会了这3招，依然有一个巨大的隐患，那就是方向错误。有一种咳嗽，如果你用了罗汉果，哪怕你配了再好的搭档，也是催命符，喝得越多咳得越凶，甚至会咳成肺炎。这种咳嗽就是风寒咳，它是咳嗽里的隐形刺客，最容易被误判。如果你不懂得分辨它，那你之前学的所有招数都会变成射向自己的毒箭。接下来我要教你如何用一双慧眼，哪怕不懂医术，也能在3秒钟内识别出这个绝对不能碰罗汉果的禁区。同时我们将视角拉高，从身体的病理上升到环境的风水。这不仅仅是治病，这是在改运。在给这期内容做收尾之前，我必须按下一个红色的紧急暂停键，因为我太了解人性了。很多人看视频只看一半，或者听到罗汉果好4个字就立刻冲去药店买，回家不管3721煮给全家喝，请立刻停下来先自查。如果你的咳嗽属于下面这一种，我严厉警告你，罗汉果一滴都不要沾，沾了你的咳嗽不仅不会好，反而会像雪崩一样越咳越凶，甚至把肺咳坏。这种咳嗽就是风寒咳，为什么不能喝？逻辑非常简单粗暴，罗汉果是凉性的，风寒咳的本质是肺里进了寒气，肺被冻住了。你想想，一个
本来就被冻得瑟瑟发抖，甚至已经结冰的肺，你再给它浇上一碗凉性的罗汉果水，这叫什么？这叫雪上加霜，这叫落井下石。寒气会瞬间凝结，原本还能勉强流动的气血彻底堵死。你会发现喝完罗汉果当天晚上咳嗽频率直接翻倍，痰量暴增，甚至开始喘不上气。那怎么判断自己是不是风寒咳？别去记那些复杂的脉象，我教你们3招肉眼鉴别法，一眼就能看穿，看废弃物颜色。吐出来的痰如果是稀的透明的，像清水一样，或者是有很多白色的泡沫，擤出来的鼻涕如果是清鼻涕，像水一样往下流，控制不住，只要看见白和稀，这就是寒，绝对不是热，热一定是黄的稠的。看身体的温度反馈，你是不是觉得怕冷？即使盖了被子，后脖子后背还是觉得凉飕飕的，想喝水吗？不想喝，或者只想喝滚烫的热水，喝凉水就想吐，这就是身体在报警。我冷，别给我凉的。看舌头的地貌，伸出舌头看一眼，舌苔是不是白白的一层，上面好像还浮着一层水光，湿漉漉的，这就是寒湿过重的铁证。只要中了以上这几条，把家里的罗汉果锁进柜子里，你需要的是一把火，而不是一杯冰。那风寒咳怎么办？去医院挂点滴，那是抗生素，大部分也是寒凉的。真正的解药就在你家厨房的角落里，成本不到2块钱，但效果能秒杀几百块的止咳药。记住这个名字，葱姜红糖神仙饮。这可不是普通的姜汤，里面有一个被扔了几千年的宝贝，葱白食材，3到5片生姜，带皮，2到3段，大葱葱白。注意，只要大葱根部那一段白色的带着须子最好，绿色的叶子不要，再加一勺红糖。为什么要用葱白？生姜走皮毛，散外寒，葱白走肺经，通阳气。中医讲葱白通上下之阳，它像一根通气管，能迅速钻进你闭塞的肺里，把那股凝结的寒气给打通。它那股冲鼻子的辣味就是通关的钥匙做法，全部扔进锅里，加水煮10分钟。喝法必须趁热喝，喝完立刻钻进被窝，盖厚被子。当你感觉到全身毛孔炸开，后背微微出了一层热汗的时候，恭喜你，寒气排出来了，那个像水龙头一样流的清鼻涕马上就止住了。讲到这里，我们已经解决了怎么治的问题，但作为一个负责任的医生，我更想告诉你们怎么防。为什么人到老年肺病特别多？除了身体机能下降，还有一个被严重忽视的因素，环境风水。这里说的风水不是迷信，是环境医学。黄帝内经说，肺为华盖，它像一把伞罩在五脏六腑上面，它直通天气。所以外部环境的变化，第一个遭殃的就是肺。很多老人的久咳不愈，其实是卧室的风水破了。第一煞，头顶的穿堂风。我去过很多咳嗽患者的家里，一进卧室就发现问题了。床头正对着窗户，或者床头上面就是空调的出风口。晚上睡觉，人体胃气最弱，冷风直接对着头顶的风府穴和后背的风门穴吹，这叫贼风入脑。神仙也治不好你的克。改运法，挪床或者挂个后窗帘，睡觉时窗户留缝可以，但绝对不能对着头吹。第二，煞，床底的湿毒。很多老人舍不得扔东西，床底下塞满了旧鞋子、旧纸箱、杂物，床底不通风，全是灰尘和霉菌。你每天晚上躺在上面8个小时，肺就在吸这些发霉的浊气，这叫卧榻之上必有毒源。改运法，今天看完文章，把你床底下的东西全掏出来扔掉，保持床底空旷通风，你会发现晚上睡觉呼吸都顺畅了。第三，煞，干燥的火局。冬天暖气开得太大，门窗紧闭，屋里湿度不到 20%， 你在这个环境里睡一宿，就像把肺放在烤箱里烤了一宿。改运法，在暖气片上放盆水，或者买个加湿器，最土的办法。晚上睡觉前在卧室里挂一条湿毛巾。诸位，最好的医生不是在医院，而是在你的生活里把卧室这个小环境的风水调顺了，肺这个交账自然就安稳。现在我们清理了肺里的垃圾，也避开了寒凉的雷区，甚至连卧室的风水都调好了。你以为这就结束了吗？不，如果只做到这里，你只完成了一半，因为你只关注了静和存，却忽略了人体最重要的出。人体有一个控制肺气升降的终极总开关，它不在胸口，也不在喉咙，而是在你的下半身。
99%的中老年人每天早上都在犯一个致命错误，导致这个开关生锈卡死，结果就是上面咳得要死，下面堵得慌。如果不打开这个开关，肺里的浊气永远排不干净，所谓的治好也只是暂时的压制。接下来的内容是整篇内容的灵魂，我要揭晓这个让无数名依秘而不宣的破门开合术。学会这一招，你不仅能断了咳嗽的根，更能让你气血通畅，多活10年。终于到了这一刻，还记得我在开头留下的那个关乎生死的谜题吗？我说人体有一个控制肺气升降的终极总开关，它不在上面，而在你的下半身。99%的老慢支、久咳不愈都是因为这个开关生锈了。现在我要把这层窗户纸捅破，这个开关就是你的肛门。先别笑，也不要觉得不雅。在中医的最高殿堂里，它有一个极其威严、极其神秘的名字，叫破门。黄帝内经里说，破门意为五脏死，水谷不得久藏。为什么治咳嗽要治肛门？因为中医脏象学说里有一条铁律，叫肺与大肠相表里。这句话什么意思？这就像是一对住在楼上楼下的亲兄弟，肺在楼上是相父之官，负责把气和水往下布散，这叫肃降；大肠在楼下是传导之官，负责把糟粕排出去。你们想象一下，身体就像是一个巨大的活塞引擎，肺就是那个活塞，它必须往下降，气才能顺，呼吸才能深。但是如果活塞的底部被一堆硬邦邦的陈年树便给堵死了，活塞还能降得下来吗？绝对降不下来，底下的路不通，上面的气就会被顶回去。这股被憋回去的气无处可去，只能调头往上冲，这一冲就变成了逆气，冲到喉咙口就变成了那一声声撕心裂肺的咳嗽。所以很多老人家咳得脸红脖子粗，吃了一堆止咳药，一点用没有。结果有经验的老中医给他开了一副通便的药，大便一通，稀里哗啦啦出来一堆臭气熏天的东西。神奇的事情发生了，咳嗽当场就停了。这就叫釜底抽薪，这就叫上病下治。所以屏幕前的老哥们老姐们，如果你们也有久咳不愈的问题，先别急着吃药，先问自己一个问题，我今天大便通了吗？如果你便秘，如果你上厕所像生孩子一样费劲，那你的咳嗽永远断不了根。怎么解决？除了多吃粗纤维，多喝水，我教大家一个道家秘传的宣肺通便法。每天早上起床，那是大肠经当令的时间，5点到7点，坐在马桶上的时候不要玩手机，哪怕没便意也要做这个动作。深吸一口气，想象这股气直接吸进肚脐眼下面，然后慢慢呼气，同时做一个提肛的动作，这就叫提壶揭盖。你把上面的盖子揭开了，下面的壶嘴自然就出水了。记住，肺气降则大便通，大便通则肺气平。好了，洋洋洒洒讲了这么多，我知道大家年纪大了，记性可能不太好，没关系，尼斯不怕啰嗦，就怕你们记不住。现在我把前面5章所有的精华浓缩成这一张止咳救命清单，请大家哪怕不点赞，也一定要把这几条抄在纸上，贴在冰箱上，贴在床头柜上。一看痰辩证，选对搭档，这一条最关键。克黄痰，粘稠胸口闷，这是痰热。解药罗汉果加陈皮，口诀：陈皮去油垢，化痰第一名。嗓子痒没痰，怕风吹，这是风热。解药罗汉果加生姜，口诀：生姜开毛孔，把风赶出门。干咳无痰，嗓子冒烟，这是燥咳。解药罗汉果加南杏仁，口诀：杏仁加点油，枯木能逢春。这一条是红线彩盖，就是雪上加霜，怕冷流清鼻涕，吐白吸痰，这是风寒。绝对禁止喝罗汉果。解药葱白加生姜加红糖水，趁热喝，发汗解表。这一条是防线，守住了就不生病，管住嘴。少吃肥肉甜食和冷饮。脾胃是生痰的源头，脾胃坏了，肺就是垃圾桶，通大便，保持下面通畅，上面的废气才不会憋得慌。调风水，床头避开窗户缝，床底清空杂物，卧室放盆水，环境好了，肺就安了。虽然这3个方子是无数医案验证过的经典，但我还是要凭着良心啰嗦一句，食疗是帮手，不是神仙。这些方法最适合的是慢性咳嗽的调理，或者是感冒初期的
辅助治疗。如果你家老人已经咳得喘不上气，嘴唇发紫，或者是高烧不退、咳血，又或者是体重在短时间内暴瘦，别犹豫，立刻马上去正规医院找专业医生，那是急症重症，别自己在家硬扛，别耽误了救命的时机。视频的最后，我想和大家说几句心里话。我们中医讲上工治未病，最好的医生其实不是坐在诊室里的我，而是觉醒后的你自己。我为什么要费这么大劲写几千字，把这些甚至连很多医生都不愿意透露的配伍秘方免费讲出来？因为我见过太多老人，因为不懂这些常识，把小病拖成大病，把大病拖成绝症。我看过太多子女因为无知，在父母咳嗽时递上一杯错误的凉茶，最后悔恨终生。这就是在渡人。哪怕这个视频能让一位老人今晚睡个安稳觉，能让一位子女少走一点弯路，那我的功夫就没有白费。但是我一个人的声音太小，我需要你们。诸位，如果你觉得今天这堂课帮你搞懂了咳嗽，帮你省下了去医院的冤枉钱，请不要只把它收藏在你的收藏夹里吃灰，请动动你的手指，把这条视频转发出去，转发到你的家族群，转发给身边那个固执的老朋友，转发给正在为孩子咳嗽发愁的宝妈。你的这一个转发动作，可能就在无意间救了别人的急，解了别人的痛，这就叫法布施，这就是你的无量功德。如果你是孝顺的子女，请在评论区留下父母安康4个字，为家里的二老祈福。如果你是正在受苦的病友，请留下早日康复，让我们几万人的念力汇聚在一起，为你加持。我是你们健康路上的老朋友，一个想让天下无病的中医人。记得关注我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